事情是这样的，在老爸的苦心引导下，下海游泳，走到一半掉链子了，撒腿往回跑。第二次尝试，好家伙，这小胆！看着老父亲远去的背影，多多快乐的像个孩子。此时海里的老父亲好像遇到了什么难事。2小时后，老父亲缓缓上岸，多多仿佛在说：“谁家的傻子？”然而，上帝不会放过任何一只幸灾乐祸的狗。经过了老父亲的9981练，最终学会了神功踏浪而来和装模作样。